尊敬的面粉们好，今天你们赚钱了吗？最近呀，这个市场行情真的是令人蛋疼呀，节奏转换太快了，大方向实在是很难判断。别的不说，咱们就说一件事啊，美联储20号加息之前，你们敢重仓吗？而且我想问一下你们，美联储加息算是利空还是利好呢？有比较确定的解读吗？很多人都说啊，加息75个点算利空。可是呢，反过来看呢，如果加息75个点，那是不是下一次加息就会加得少了？那你这样解读也可以把它解读为利多，对吧？所以呢，不管是加50个基点还是75个基点，市场会有什么样的反应呢？庄家们又会怎样解读和操纵呢？而且鲍威尔昨天放狠话了啊！昨天鲍威尔说啊，无论如何都要遏制通胀，可以使用强烈手段。可为啥币圈还涨了呢？啊？今天咱们要讲的话题就是这个。在节目最后呢，我还想给大家讲一讲派币啊。派币最近有很多观众给我留言问我，那我还是会继续围绕派币讲一讲我自己的一些认知啊。我是客观中立的讲，我不黑谁，我也不喷谁啊。派币现在很多人都在等 KYC， 是不是？我今天呢就来讲一下我对派币的贸易以及它的 KYC 的重要性的一些看法啊。我们该怎么样看待派币，以及分析它的商业模式的合理性。OK， 在节目开始之前呢，请检查一下你们是否打开了屏幕下方的点赞、订阅、小铃铛，否则呢，错过了面具人的财经讯息、政治风险预警，而导致你没赚到钱，或者是被政府的恶性政策割了韭菜了，那可不能怪我啊！以后呢，我会在每期节目中间随机说一个数字，你们听到了这个数字，在留言区回复，包括你的狐狸钱包地址，我就会从答对的人当中抽取1名，直接给你转账奖钱。那为了公平起见，你们的留言暂时隐藏，3天之后我会显示出来。那顺便把今天的这个节目转发分享到3个平台以上，截图发送到我的邮箱，就可以参与抽取这个月的 NFT 大奖了。好，来讲正题。在节目最后，我会给大家说一下我对行情的预判以及我自己的操作思路的。先来说一说美联储鲍威尔昨天的讲话啊，他在第40届年度货币会议上表示，为了抑制通胀，将会采取强硬措施，以遏制物价上涨的压力。鲍威尔的此番言论暗示着美联储很可能会继续大幅加息。大多数投资者呢，也预计美联储将在本月稍晚召开的美联储加息政策制定会议上，会宣布加息75个基点。那这算是利空了吧？对不对？可是利空了，为啥币圈和美股还是涨了呢？这证明了什么？面具人，我告诉你们啊，这证明了消息面只要不是实锤的政策，只要不是已经开始的那种确实已经一锤定音了，就是这么搞，国家已经这么说了，这种死锤的政策性消息啊，其他的什么谁说了话了，谁怎么看了，这种消息都有可能被利用来操纵市场的。而且现在加密货币的市值低得很了，操纵起来就更容易了。它需要的钱少嘛，钱少了以后，大家就好操纵嘛。其实说到这儿啊，这种怪异现象，你觉得它会跌，它又涨了；你觉得它会涨，它又跌了。那我们接下来该怎么样判断行情呢？接下来的行情是涨还是跌呢？大家还记得我前几天一直在说的东西没？那就是本来以太坊的合并是定在23号嘛，21号，后来呢又提前到了19号还是17号，然后呢又提前到了6号到15号。以太坊一而再再而三的提前它的合并，我们从这种举动就可以判断出来，以太坊项目方是绝对不看好加息前后的行情的，并且呢，如果说拖到了加息前后，它是无能力维护币价的，所以呢，它要把这个合并提前了以后，方便好割韭菜嘛，大家都看好，是不是？只不过加息前后的币价行情不乐观啊。那我们就只能看一看，期待一下加息前的行情了，是不是？那大家可以很明显的就预判一下嘛，在20号之前啊，加息日之前能够出现的行情就是以太坊合并成功嘛。那这还算是一个史诗性的事件啊！你想嘛，2000多亿美金的盘子集体升级啊，
多少万的客户，全球的客户一次性的大转变，那也算是币圈的一大壮举了，是不是？这个事儿如果成功完成的话，那绝对是逼格满满的，可以载入人类经济史册了。所以呢，这个时间节点一旦升级成功了，或者是升级前夕啊，韭菜们的基本情绪都会很高，只要有稍微一点点的涨幅，就能引起韭菜们的 FOMO。哎呀，看来这个升级能拉盘，绝对不是假事儿，绝对是好消息，真的拉盘了，赶紧买。韭菜们的支持情绪、FOMO 情绪的基本面是没有任何问题的，所以呢，升级当天宣布成功啊，开张大吉，只要稍微拉一下，整个暴涨，韭菜们疯狂的追进去，涨也是大概率事件。但是各位观众，你们想一下啊，既然大家都知道合并大吉了以后肯定会涨，那15号之前合并之前的节奏，你们有把握能掌握住吗？是不是就很难掌握了，对吧？咱们就拿昨天的行情来说，美联储的鲍威尔已经放了狠话了啊，明明是利空嘛，可盘面为啥还是涨了，对不对？比特币都涨到了20500了，以太坊涨到了1700多了，这两个币均有5%左右的涨幅。那个 ATOM 阿童木，今天一天的时间就涨了26个点啊。但是这个行情面具人我没跟上啊，没跟上这波节奏，我还是谨慎了一些。我昨天也在节目里面说了，我打算躺平观望几天，然后呢，我就没跟上这波涨幅嘛。哎，不过也好，想一下，我前面一波踩上节奏了，我也赚到钱了。人嘛，不能贪，小心驶得万年船。因为我做交易还是有风险把控能力的。我如果说啊，觉得不是特别稳啊，翻车的概率比较大的话，那我就不上车啊。因为你们和我谁也无法确定昨天到今天，甚至一直到15号之前会不会出现大砸盘的事件。因为15号前后，甚至是往后数几天啊，15号之后啊，合并大吉了，15、16、17、18涨，那是大概率事件，傻逼都知道。但是各位，10号、11号、12号、13号呢？啊，你们敢保证有把握10号、11号、12号、13号都涨吗？啊，从10号连着涨，算上昨天8号涨到9号，9号涨到10号，一直连着涨，涨到15号，15号再合并大吉了以后，再接着继续涨，这个可能性大不大？你们自己衡量就行了。反正我是不敢冒这个风险，虽然我的胆子也挺大，但是这种摆在眼前的风险概率明显高的话，那我是要考虑一下我该不该入场的啊。少赚点不赚钱总比亏钱好，是不是？而且呢，加息也不容乐观呀。加息预期高的话，只会逼庄家们更加凶残，更加急于的上下波段套利。而且大家要观察一下，这次美联储不止鲍威尔啊，就连一向温和的埃文斯也开始放狠话了。他预计明年最高的利率将会达到4%，那么今年美联储的利率就必须在3.25到3.5之间。所以呢，根据这个信号来判断，接下来的加息力度肯定也不会低的，而且市场也默认接受这个局面了啊。大家都开始提前的准备好了，哎，要加息75个基点了，对吧？所以呢，在加息日之前，庄家们就更会利用极端行情来上下的来回割。所以呢，最近这几天我仍然是保守状态，没有到15号甚至14号啊，没有到这2天之前，我是不会轻易出手的，除非我有大概率的把握，哎，它接下来会涨。那我是直接买进去，或者设置好止损，缩一把再，对吧？但是现在没有看到比较稳的机会啊，因为你们和我谁也不敢保证啊，明天、后天、大后天就一直涨，一直涨到15号，对不对？如果说你们实在怕踏空，那就用我前几天节目里面教你的方法啊，你可以追进去，设好止损。赚了亏了，
你提前就想好，对不对？你想博5个点、10个点的利润，那你把止损也设好啊，你能接受个3个点、5个点、8个点的亏损，那就这样上下跟着庄家波动一下，试一试啊，给自己买一个安心啊，不怕涨起来了后悔，那也行，对吧？这样操作也是没什么风险的，你的风险点最多就是一个止损点嘛，5%、3%、4%，对不对？这样也可以。好，最后我们再来说一下派币啊。派币最近有一个事情是很多玩家们纠结的事情，那就是 KYC 啊。KYC 说白了就是实名认证嘛。根据派币官方的说法，就是大家 KYC 了以后，就可以用挖到的派币进行贸易了，进行交易了，比如开网店，甚至以后还能用派币支付住酒店、旅游、吃饭之类的。而且派币的家人们都很乐于、很支持，说用派币进行交易嘛，我也愿意收，你也愿意给啊，大家也都很期待这个功能，因为据说派币现在的共识层面啊，统一都认为1颗派币能够卖到3万美金。哎呀，这个共识还挺强的。虽然派币是免费挖的啊，因为它是免费挖的，所以呢，你说它能达到3万美金，面具人我是不信的，因为这个东西它没有价值锚，而且挖取的成本是免费的，所以它不可能这么高。但是共识堆积起来的价值，这个东西就很难衡量了。其实任何一个国家的法币，它的价值也是建立在共识层面之上的。如果说这个国家战乱了，老百姓不信政府了，要造反了啊，那这个国家的货币绝对是会一贬再贬的，对不对？就像民国的时候，你拿几麻袋钱只能换1袋米，就是这个道理。老百姓不玩你这个游戏规则了，不信了啊，不信你政府发的这个币了，那你这个币也是跌。如果说老百姓信你这个政府，愿意持有它，那就算你这个政府啊再开动印钞机印再多的钱，它还是有一定价值的。其实派币他想玩的就是这么一个思路。如果他在社区共识宣传层面上包装得好，宣传得好，比如说100个人里面、1万个人里面，总会有那么些人啊认为这个东西就是值钱啊。虽然可能达不到几万块美金那么夸张，但是从社交呀、社区里面推广宣传能达到的效果，我们可以判断一下。有些人共识能达到个几块、几十块、几百块的共识是有可能的。他就觉得这东西我喜欢，我就想要，我花个几块、几十块，我买一点，我可以啊，我甚至我可以用它换东西，我愿意。你敌不过，有些老板就是觉得这东西值，我就愿意用我的可乐呀、方便面呀、衣服呀、水杯呀、商品之类的东西换派币啊，至少。我愿意，我用这些小玩意儿去换派币，那它就有一定的代价和毛了。但是这个代价和毛是建立在共识基础上的，人家觉得这个共识值，这是有可能的。那么在这个基础上再进行包装宣传，那就有可能。看今天这个老板愿意用水杯换，然后在社区里面一宣传一营销呀。派币值钱了，以后就能涨更高了。你看，今天能换水杯，明天就能换自行车了。那另外一个卖自行车的老板一想，好像有这么个道理啊。来，我拿自行车换一点派币，好，再一营销、一宣传、一包装，来，你看，今天就能换自行车了，明天就能换奔驰、宝马了，是不是？啊，至少能换一个英特尔奔腾8的电脑吧。就这样，一个人一个人盯一个。社区的 FOMO 效应就有可能被煽动起来，那你没办法嘛，一个愿打一个愿挨，人就觉得值，人愿意换，是吧？这是一个想法问题，这是有可能的。然后呢，再包装一下 KYC 的资格很难获取啊，你要是得到这个资格了以后，你一定要好好利用，加以珍惜。所以呢，艰难的获取了 KYC 资格的人们以后就更觉得。他有一个贸易权，有一个以物易币的权利，就更难能可贵了。
那这个艰难得来的机会，我一定要好好的、充分的把它耍一耍，使用出来，是不是？来换点东西，买点东西，贸易一把，体验一下，是吧？爽一下。那这样的话，一个闭环就形成了。哎，项目方就可以拿这个玩意儿继续说事儿了。面具人，我不偏不倚啊，我也没有帮项目方站台，我也没有黑项目方。我只是对商业模式呀，对生意很感兴趣，我觉得他的这个思路是有一定的分析价值的，所以我才会做节目跟大家来探讨这个玩意儿的。因为很多粉丝、很多观众给我发邮件私信我，让我来分析一下派币这个事情，分析一下它的商业模型。来，我这2天的节目里面经常有讲到派币啊，我说的话比较客观吧，也比较有作为一个生意人、商业分析的这种专业的角度吧，是不是？我不说它好与坏啊，我只说它的逻辑和行为是有一定的可行性的，是有一定的商业价值的。那面具人我也建立了派币相关的交流群，仅仅是作为交流、研究、使用啊，我不是说为了推广这个玩意儿啊，我只是大家互相交流探讨。啊，喜欢这个东西的，或者说对这个东西有疑问的，都可以进来聊天儿，对吧？说不定我们交际一下，多认识点人，还能干更多的事情，是不是？所以呢，大家可以玩一玩派币，聊一聊，社交一下，对不对 ？OK， 那至于今天、明天、后天这几天的操作点位，有及时消息的话，我会第一时间在会员群里面公布的。如果你们想要学习更多的交易知识，包括获取最及时的点位消息，那就请下载 Line 或者 Telegram， 搜索添加 ID Maskman118 或者 Lato19860425 办理会员入群手续。又或者呢，你们还是可以加一些什么莫名其妙的这个一会儿画这个线了，一会儿画那个线了啊，然后呢就是暴涨了，就是暴跌了，大家梭哈干进去嘛。又或者你们还是可以加一些什么心灵鸡汤群呀。家人们一起努力呀，期盼呀。不，面具人，我的群啊，是很现实、很直接的商业群。哈，祝你好运，再见。